忍风，还有钻石的，我们的新成员钻石的 TNT 与多人开始了 TNT， 然后为什么会死？你被 TNT 炸死了，然后这是 TNT 与我也被炸死了，然后我们这个是 TNT 与多人躲避，对，然后我们要爱角角也是会死的，就这样子。躲在角角也会死哦。出来了，救我！躲在角角会被魔打。不行这样，我要去救你。我来救你了，人风过来，人风。我们的 TNT 是我做的，然后这个非常的白痴。而且这个有 bug，就是对掉下来，你看啊，像这种，你看被打到会燃烧，我燃烧了 ，what the 啊，我在燃烧，我死2次，会死2次，快死了，而且我们有在计算它的时间了，我14次了。哦，我被炸了。我杀了这个家伙，成功！我不是我的。哦，神奇为什么会追在上面啊？我16次了，神奇而且我们就可以哈哈，哦不，我燃烧了！哈哈，人造眼睛这样爆掉。我死7次了，我死14次了。第5次。好啊，干6次。我死7次，我死8次，我死8次了。好，我被炸了，我死8次了，各位，我们这真的太恐怖了。TNT 鱼子下，我19次了，哦，对不起，一定要进啊！我死10次，我死10次了，我死11次了，我现在根本出不去啊，我死11次了。被抄。被我死15了，没有了吧？还有，我死16了。小孔雀在后啊，去死吧！我去拿到17次，我17次了，我17次了，各位。Diamond 你几次？我15。我17，我17。我16。还有比赛在进行哦。哎呀！我们看谁先死到20次就结束了。啊！还没不投就没。干嘛啦？没有啦。没了，那中间那个是地狱人，看谁先死20次，启蒙几次了？
你16， 16。啊你嘞？我17，我也是。不要大大，人风大大不要，人风大大。你不要给我揍你哦。那你就去打他，不要打我。人风大大不要，不要。18。我先让他。我们先围殴齐风，围殴人风17，我们先联手。我要19再来玩。过来。忍者术。这叫忍术，哇嘞！半定是谁输啊？哎，没有，这样他就不算。这个是大招哎。18，好，他也18了，大家都18了，那就正式开始。我算了，哎呀。19，你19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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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也要19了，我快19了，不要。忍术，闭上去。19，齐风19，哎来，人风18，哎，我们他18而已，我们先围殴他啦。好了，你过来。不要死！我谁到？好19了，两个人，哎，大家都19了，哎，我18，哎啊，我19，好，我19，大家都剩最后一条命，不要，我认输，不要！哎呀！大家都19了，到底谁会赢？不要，我最后，我第2名吗？哎，你不能来了，好吧？我是第1名。第1名我们第1名的忍风，第一名忍风，我们的第1名就是忍风，第2名就是我忍住，第3名就是我们的新手 Diamond。好，我们这集新手吗？好，他不算新手。好，那我们这集的 TNT 与大乱斗实况我们就到这里结束，不要。